好，今天9月11号，911扁案，今天要世纪一审宣判。上午的最新状况，马上连线要带你来看到的这个陈水扁，他是递了呈报状，他表示今天不会到庭。而今天的这个记者，这个律师孙德荣，他到场的时候，他表示哦，他并不知道原因。现在目前在台北地院的状况，我们连线给记者李小玲，告诉大家，小玲。是的，昨天传出陈水扁不愿意到庭聆听来听庭哦，而法院部分为了确定陈水扁的争议，在昨天呢，由这个公社辩护人在下午2点的时候传真了呈报状到台北看守所，由陈水扁签名之后，在下午的4点再派这个专人送到公社辩护人的手中，也转而向法院提出不愿意到庭聆听宣判这样子的呈报状。那至于到时候会不会通过核可呢，以及这个呈报状的部分，陈水扁为什么不愿意到庭聆听？先来听听稍早公社辩护人的说明。说明的原因吗？他不想不想来听，还是说怎么样？他都没有对这个结果没有信心，还是说没有没有，他都没有讲什么。谢谢。有没有比较？因为目前我们有听说，院方这边还是会接替他。那是还有两种情形，就是今天报纸讲的，就是说，好，如果他要交保，会有可能交保，或是说是。要开延押庭的话，就有可能说还是会提他来。所以我们今天开庭的几率大吗？你个人认为？我不知道啊，因为我到现在都没有。没有。根据了解呢，在今天中午的12点以前合议庭部分，就会决定到底要不要陈前总统来开庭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决定一定要他到庭听庭的话，就是要将他借题到庭哦。也就是几乎可以确定的是，到时候会连延押庭一起来开。而稍后大概11点多，在台北地方法院。就会正式召开记者会来对外说明。而另外一方面，根据了解，这整个判决书大概有1200页哦，整个重量是相当的重，而且相当的厚。到昨天为止呢，3名的合议庭法官都还在对判决书进行校正的工作。而在下午4点之后呢，就会确定陈前总统呢，他到底判的刑度有多重了。以上是在台北地方法院的最新情形，把镜头交还彭内。好，谢谢小玲。刚我们看到的是律师这个孙德荣哦，他所表示的为什么陈水扁不到庭呢？其实律师是不知道原因的。不过是否现在需要陈水扁出庭，是否有这个借题到庭的必要，在11点多的时候，稍后在台北地院这边会召开记者会。好。